出来出来。董事长。中央会前会的一个这个通知吗？什么时候要开会前会、啊？已经跟朱主席接洽了吗？最近朱主席有没有找你？他是董事长吗？小姐。早上有点想，大谈判是大谈。谢谢你们，谢谢大家哈。早上郑文灿说你的你不了解九二共识。他说你九二共识已经不是现在的，就是已经过时了。谢谢大家哈，看一下早上这个和平宣言的这个哈发言哈，谢谢大家哈。早上的突发事件有受到心情有受到影响吗？谢谢哈，谢谢。有没有收到一些正面的评价对和平宣言？谢谢您，好，有没有预期下礼拜三的结果我怎么样了？谢谢。主席这边可以敲时间的吗？谢谢大家。大概是几点？什么时候？好，谢谢各位辛苦了哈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你们来，好，谢谢。好，OK， 拜拜。大家顺风哈，辛苦了。